大家好，欢迎收看鱿鱼视频。我们每个人的每天都要吃很多有营养的东西来保证身体的正常需求，而我们饲养的小宠物也同样需要属于它们的食物。就拿猫咪来说吧，它们就得吃猫粮才满足身体对蛋白质及微量元素的需要，同时也可以锻炼并清洁它们的牙齿。猫粮原料大部分是用鸡肉、鹿肉、兔肉、牛羊肉做的，而对于这些肉，猫不应该会更偏爱老鼠肉吗？为什么不用鼠肉来做猫粮呢？首先，这些猫粮制造商几乎是找不到专门养殖或供应老鼠肉的厂商，因为即便是有人专门养殖老鼠，那也是用来做实验或者观赏的。无论是什么品种的老鼠，它们身上那么少的肉根本不值得下耽误功夫。如果去野外抓那些野生老鼠来充数量的话，就会需要花费掉时间和金钱。再说了，浑身上下没有2两肉还都是毛，也供不上制造商的用量啊，显然跟不上制造就不会被采用。老鼠本来自身就会携带很多细菌和病毒，它们自身对这些有抵抗的能力，但是它们会传染给其他的动物和人。很多猫粮就是对原料的简单烹饪加工，而这些细菌是需要特殊的仪器和装置才能杀死。如果就这么直接拿来做猫粮的话，在座的铲屎官哭死的心都有了，1个月挣那2个钱都不够给宠物看病的，制造商离破产也不远了。虽然现在野生的猫还是以抓捕老鼠为生，但那是为了维持生命，而现在的宠物猫因为基本上都在家养，所以为了它们的更健康，营养更平衡，就会去买人工精心配置成专供猫吃的食物。这些鸡肉、鹿肉、兔肉、牛羊肉做的猫粮营养既比较全面，而且又都是可以通过大批量养殖获得的，食品安全质量也很放心，没必要铤而走险另做的选择吧。好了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。本视频素材来源于网络，由鱿鱼剪辑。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，请为我们转发分享。我们下期再见。